2022女子亚洲杯即将在印度开踢，中华女足在去年10月的亚洲杯资格赛以小组第一之姿晋级会内赛，更是木兰女足暌违14年再次闯进亚洲杯的会内赛。这次的亚洲杯也是2023女子世界杯的亚洲区资格赛，而明年世界杯的参赛名额从24队增加至32队。 亚洲区资格也从5队增加到6队，如果中华女足能够顺利闯进亚洲杯前4强，就能夺下我国自1991年以来第一张世界杯的参赛门票。5到8名也有机会透过附加赛争取世界杯的参赛资格。中华女足即将在1月20日下午6点在印度孟买进行小组赛，第一站将对上中国队，双方曾在2018亚运以及2020东京奥运资格赛交手过。 当时中华队0-1，以及0-5败阵下来。不过今年的中华女足可说是信心满满，因为有蔡明荣、陈思雨两位旅日好手也在这一次中华女足的名单中。日籍总教练岳后河南也表示，希望他们能将旅外经验传授给队员们，让今年的中华女足能够再创佳绩。今年赛事由爱尔达电视进行转播服务，各位观众可以透过中华电信 MOD 网络平台和MiVideo 以及 Elta TV 收看。 一同为中华女足集气加油！未来体育台综合报道。